各位亲爱的网友朋友，大家好。师傅好。今天呢，咱们还要说一说关于犯太岁这个事儿，因为很多年轻人不太懂得，甚至觉得不可思议、太神秘或者有点迷信。那我们觉得有点年龄的人走过来的人说，这个本命年这个事儿也就是犯太岁、冲太岁这个事情，还真是有的。你也别不信邪，你走到每12年是吧？你的属相就重回来一次。比如你属龙的你属牛的，从来到你这个属相这一年的时候，通常就是问题比较多所以一共12个属性，这么12年轮到你一次，但是呢还有3个跟着一起背锅的跟着受苦的事情也一样是发生所以它变成了不同的名称，什么冲太岁刑太岁之类的那么到这个2025年蛇年我再说一下这个犯太岁、冲太岁的像蛇、虎、猴、猪这几个属相都是冲犯太岁有的是冲，有的是刑都很麻烦那它这个几个属相的不同呢，我要给大家说一下像属蛇的要注意交通安全问题要避免血光之灾还有呢情感有点不顺当然更不利于投资。像属虎的呢，就它这个负能量特别的大，就其实有点干什么看着以为要成功了，结果就是有小人或者一个障碍就会产生，并且还容易惹上官司还容易出现小人捣鬼的是非，很麻烦那还有属猴的这个属猴的呢，这也是障碍多麻烦很大。还有属猴的人远离什么江河海游泳池要远离水的部分避免水灾那属猪的那事业、情感、什么住所都不太平静，都有问题往往呢信不信由你，但是经过接下来明年就可以验证，只要1年就可以验证。那所以呢，我们现在也去抽查了一些24年的属龙的一些这一年的这些麻烦与经历那么在讲这个之前呢我再说一下，在这个今年这个25年也叫乙巳年，也叫做烽火年。你看这个烽火年来了，厉不厉害？一个是地震我记得是这个日本还有中国西藏还有一个地方是哪里来的？这个连续地震是吧？再就是美国加州这个大火，烧的人这个心疼真是麻烦而且呢着火的地方还没水，想救火这个水就没地方解决，所以变成真是个很麻烦的事情。所以你看这个烽火说着就来了，多厉害所以呢到这个新年呢蛇年呢风旺火旺那个由天象造成的有7星连珠、6星连珠等等的这样的象会容易产生火，还有地壳不太稳定，就是地震，甚至是这个那个海啸火山甚至是情绪，还有天气热情绪容易上火，人容易上火。所以到了现在呢，刚踏入这个25年你在北美地区吧，很多人喉咙不舒服，很多人就像说有一种新病毒的感觉就来了所以都是往这个呼吸道上走。你看很巧合吧？你看之前我讲早就预言了，一预言完了，一进来之后马上就是先来个地震是吧？再来个火灾，都是这么大的所以这个也别不信邪，这其实也是一种
对人和天之间所处的位置还有时间上积累的某种能量的一种显现。就比如说我们这个长期的休息不好，你就要上火了，可能要咳嗽或者要感冒对不对？你长期吃冰的就容易肚子痛。所以对于地球来说呢，和在天体之间所处的这个位置，一个它和其他行星之间所处的这个位置，形成这个能量之间的某种关系那这个地球和其他星球所处的这个应该说这个能量场它的结构图形，比如三角形、四方形、长条形，它就形成不同的能量。再说一个大家特别容易理解的一个事情，初一十五佛教人士为啥容易上供？这个人天感应最明显的地方就是月亮离你所在的那个地方近的时候，最明显的是啥呢？海边的人那个潮起潮落初一十五，因为月亮离你近了，所以那个潮起潮落就比平时多出好几米来，非常的厉害所以你想海水得多少怎么把这海水都引动呢？那么海水能引动，那地震不能让它产生变动吗？再加上外星行星的这个能量影响的时候，大家就理解了吧是这么个事儿，不是迷信，是咱们学识太少所以呢我呢经过一种方法来推演了之后那这个今年这个乙巳年25年就是有这样的一种大约的状况那所以呢咱们先为了明确一下今年的状态，今年要怎么办，咱们听一听来自于龙年24年的一些相关的故事。觉真两位美女好，师父好。首先呢，带给大家的是一个很好的故事安太岁做功德，找到好工作。师父您好，我是来自新加坡的欣欣，今年40岁，属牛。感恩师父一直以来的加持和护佑，特别感恩师父在2024年我犯太岁的时候，为我带来了事业上的重大转机。以前每当得知自己犯太岁的时候，我都会去到庙里拜一拜，祈求平安。但自从认识菩提禅修之后呢，我开始在禅堂和菩提禅修学院网站上去点安太岁灯，希望通过师父和佛菩萨的加持，让那一年平安顺遂。在2023年的11月，我加入到了一家新公司。虽然我渴望在这家公司长期稳定的工作，但合同却只有1年的期限。人力资源部门明确表示，合同不能延长。尽管同事多次帮忙去询问是否能够续约或者转换为2年的合同，但是答案都是否定的。面对这样的现实，我也只能接受，并做好在2024年11月合同到期后重新找工作的准备。然而2024年正好我犯太岁，这无疑让这个局势雪上加霜。师父在2024龙年12生肖运势的直播中开示有提到，属牛的人在这一年里事业就像石牛在悬崖的边界，非常的艰险，缺乏助缘，不宜轻易变动。这让我深感忧虑，尤其是想到合同即将到期，未知的未来让我倍感焦虑。为了应对可能的挑战，我紧跟着师父的开示。2024年1月7日，师父在观音菩萨点化你的直播中提到，点安太岁灯和塑千手观音金身可以化解灾难，积功累德。我毫不犹豫地行动起来，为自己点上了9盏安太岁灯，同时也真诚地塑了千手观音菩萨的金身，虔诚地祈请事业顺遂，平安吉祥。另外呢，师父还在1月28号的春节懂规矩，一年行好运的直播中提到，龙年犯太岁的人穿上红色或者黄色这种暖色系的衣物呢，能够增加生命能量。我也立刻听从了建议，去购买了红色的衣物还有内衣，全年都改穿亮色的服装，
并且呢佩戴从禅堂迎请的红色加持法物。家人对我的做法都感到惊讶，说你这是干什么呀？但是我坚信师父的指导，认认真真的执行每一个细节。在2024年期间，其实我心里面有几次都动过申请其他工作的念头，但是一想到师父提到的石牛在悬崖的边界，我就不敢轻举妄动了。为了守住这一份工作呢，我每天虔诚祈祷，并且还为我团队的同事和上司去点灯，希望改善人缘，同时也期待事业能够带来转机。到了2024年的9月，公司中突然出现了一个职位的空缺，这个消息并没有公开，但是呢，上司呢却亲自告知我，并且鼓励我去申请这个职位。听到上司的建议时，我既惊讶又感动，因为之前公司从来没有提及合同还能续约的这种可能性。虽然得到了上司的鼓励，但是在面试过程中我却表现不是很好，甚至还没能回答出一些关键的问题，这让我开始又为最坏的结果做打算了。我觉得可能到11月我不得不重新去找一个新的工作了。然而就在面试结束的当天，我便收到了消息，我的面试通过了，我成功签下了一份为期2年的新合同。而更让我惊喜的是，这一份新合同的福利和条件都更加优厚了。后来我才得知，上司为了争取这个机会，多次为了我和人力资源部门沟通，而且呢还在合适的时机下呢去说服了主管。原本公司计划是招一位经验丰富的高级经理，而我呢只是行业中的一个新人，并不高级，但是我的上司依然全力为我争取到了这个机会，这让我深深地感到他的支持和认可。师父曾经开示说，属牛的人在龙年会缺乏助缘，但我深信，正是因为我持续的点灯做功德，包括安太岁灯，还有为我的上司同事们点灯，以及供养千手观音菩萨，才得到了佛菩萨和师父的加持，上司变成了我的贵人，为我带来了事业上的转机。所以我非常感恩佛菩萨和师父的加持，在我犯太岁的这一年，事业上本来要陷入困境，但是我却柳暗花明，迎来了意料之外的发展，获得了上司的帮助，成功续签了合同。这一切让我深刻地体会到，听从师父的指导，点灯、穿戴吉祥的颜色、佩戴法物、供奉都是多么的重要和有效。如果没有师父的指导，我可能早已都陷入了失业的困境。所以再次真诚的感恩尊贵的师父的大加持和护佑，帮助我度过了2024年犯太岁的难关。多好呀，师父哈，我们听了多开心呐哈！是啊，他这化险为夷呀，就是对，马上就要失业了，对，他就是1年的合同，是，你这明摆着就要走人的，对，结果你看他就做了一些这个工作处理，他非常认真呐，你看。莫名其妙的生出一个新职位，对，并且呢是他的主管这个贵人，一路帮忙，对，给他提起来了。对，但是龙年呢，他属牛的呢，他本来是缺乏助缘的这样的一种面相，对那就是因为他听了师父的话，做到了方方面面，对，不但不缺助缘，还迎来了贵人。他的就是听咱的课程，他听了，听进去，相信了。相信了，照着做，这个事情就化险为夷了。对，我们就看到这么吉祥的吉祥的结果哈。希望大家都是这样对，所以希望所有的网友哈，2025年要怎么去规避这一些对犯太岁的冲犯呀哈，认真的要听师父怎么讲。是好的，那这个好故事哈，带给网友很大的启发那师父，我们一定要送给欣欣一份吉祥的礼物。好，哇，这个漂亮啊！哇，这么大的一颗绿松石，是这个太好了哈！就这样呢，就能把那个煞气哈，
哎，把那些不吉祥的东西都挡出去哈。哇！哎，能够遇难成祥，太棒了啊！顺风顺水，啊，这个天地人合一哈，一切都太平啊。收到，感恩师父，祝福欣欣哈。感恩师父。好。那师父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很惊险的故事也是想跟师父和网友们分享。这是来自马来西亚的盛平。他说他是来自马来西亚怡保2023年新春期间，我通过师父 YouTube 频道的直播了解到生肖属的人会犯太岁，而我儿子当年27岁，生肖恰巧就是老鼠。爱子心切的我生怕儿子今年有什么意外，于是我赶紧在菩提学院网站上为他点了一盏安太岁灯，虔诚地祈请佛菩萨保佑他平安吉祥。果不其然，佛前供灯的神奇效果应验了。我的儿子和儿媳妇是跟我一起住的。2023年6月30日，就是那一天，刚好我的儿媳妇回了娘家。晚上，儿子一个人在房间趴在床上刷手机，到了深夜1点多还没有入睡。突然他觉得有些肚子痛，想要上厕所，于是就快起身去了厕所。出来之后，突然听到一声巨响，砰的一声。儿子赶紧四周看看，但是看到客厅厨房都没有发现什么不妥。然而当儿子走进了自己的房间，一看之下就不得了了。原来还在旋转的风扇居然从天花板坠落在床上了。要知道这家风扇当时正在开着5号，就是最高的强风，坠落下来砸到的地方刚好就是儿子刚刚趴在的地方。如果儿子当时没有去厕所，后果简直不堪设想。旋转的风扇叶片加上从高处坠落的冲击力，可能会造成严重的伤害。儿子当时真的是被吓到了，出了一身冷汗，心里忍不住的后怕，暗自念叨：幸好我当时还没有睡，幸好我当时候想上厕所就走开了。要知道，其实儿子平时到了晚上11点早就呼呼大睡了。而且更幸运的是，儿媳妇那天也是回了娘家，不然如果儿媳妇在房间，也一定逃不过这个劫难。后来我们把这个故事讲给我们的亲戚朋友听，大家都不敢相信，好好的风扇怎么会突然就掉下来了呢？家里其他的风扇一直用到现在都是好好的，没有问题。回想起这一年正是儿子犯太岁的这一年，师父曾多次叮嘱我们，犯太岁的时候容易遇到突发的意外，一定要多加注意。这次意外让我深刻地体会到这些提醒的重要性。正是因为我们在佛前点了安太岁灯，还有一直在供奉佛菩萨，才让儿子在千钧一发之际躲过了这一劫。这件事再一次让我感受到了师父和佛菩萨的慈悲护佑，全家人都心怀感恩，感恩佛菩萨，感恩金菩提宗师的慈悲护佑，也更加坚信安太岁灯能够帮助我们化解危难，让我们在危难中遇难成祥。感恩师父。真是师父，其实这个风扇用的好好的，突然掉下来这种事情很少见的，很少的，并且当时那个风扇正在旋转中，而且是最大的风速，最大的。对，他说那个。他刚才用那个词叫啥？5号风，就是最高的强5号强风，对，就是第5档最快速、最快的那一档，就是电风扇在旋转。是，他们叫强风对，其实就是在最快速旋转。这个也是掉下来抡到人头上去。对，那弄不好没命了。是，对，而且掉的地方正好是他刚刚躺在的那个地方。对，其实，在马来西亚、新加坡这热带国家那卧室里很多就是床的正上方会放一个电风扇。对，可能时间长了也松动了那个悬挂的螺丝这要是抡到人头上还真的麻烦。对，可是很神奇的时候，当时候他就莫名其妙刷着手机，他就有这个上厕所的感觉，他就躲开了，对，一起来就掉下来了。这真是好命啊！这是佛菩萨师父护佑，真是的。所以他们其实这个爸爸点灯是儿子儿媳妇这小两口都平安了。
那个儿媳妇那天还正好回娘家，还没有住在这个房间里。你不然你说那不能2个人同时上厕所吧，对吧？对，正好反正2个人都躲过了。对真的，这真是好哈。对，所以这个父亲自己也是总结，也是就是听师傅的话，听话照做。谁这个冲犯太岁，一定要点这个太岁灯，这太重要，救一命呢。还要祈请，就龙年的时候，师傅有讲，就是千手观音菩萨的护佑去年，所以很多人就是供奉千手观音菩萨。2025年，咱们师傅也讲过，还是千手观音菩萨护佑。2025年真好。对，所以今年我们还要继续供奉啊。太好了哈。对，这个所以得到这个佛菩萨保佑哈，就不一样。对，关键时候要上厕所。对，这个连锁的这个操作哈，这神也够忙活的，你看。而且我觉得佛菩萨还特别聪明机智智慧对，因为不是靠他一个声音，他可能还当幻听了，对不对？对，就让他肚子不舒服，你自己起身。是，就那么巧。真是太好了，特别好。好，那师傅，咱们也送给他们全家一份精美的礼物吧。好。这么吉祥的一家人呢？对。哎呀，今年呢哈，所以给这家的儿子盛平哈，给咱们为今年这个设计的龙哈，降龙 T 恤，降龙这个 T 恤哈，6字大明咒的，有6字大明咒，有龙都是特别保佑的哈。像睡不好觉的人呢，还穿上它睡觉穿上它过年了哈。对，这4个属相的哈，穿上它就更好了哈。蛇、虎、猴、猪非常适合穿这件衣服对，还给这家的爸爸哈，一串一个特别漂亮的一个手串哈。哇，真好，真美，像蓝玉髓哈。蓝玉髓，还有呢，给这一家人哈，送一饼菩提的普洱茶哈。哇，这喝了之后就健康又长寿。太好了，这一年都一家人很吉祥啊。是，其实喝普洱茶还能减肥呢。对，因为它帮助消化。是，尤其春节的时候。对，把这个油脂都给你刮出去。对，很适合。这么多好处哈。感恩师父。哎呀，他们应该得奖真好。好，那接下来呢，又带来一个神奇天珠护佑平安的故事师父好，我是雪儿，今年24岁，来自马来西亚吉隆坡。我的男友呢，今年25岁，属龙，去年是他的本命年。去年6月17号的时候呢，虽然男友的本命年已经过了一半了，但是我突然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就去禅堂特别为男友迎请了一颗菩提天珠。我的男友是做换轮胎的工作的，我呢希望天珠保佑他工作顺顺利利，也护佑他平安度过本命年。男友很开心，天天带着天珠去上班。到了第11天的时候，男友忽然发了一段他工作地点的闭路电视的视频给我。我打开视频，看到他当时正蹲在地上给一辆小货车的轮胎打气。当他打气打到一半的时候呢，感觉听到了一些异样的声音，他感觉不对劲儿，于是连忙停下来，转向左边去看发生了什么。就在他一转身的一瞬间，轮胎在他眼前突然爆炸，爆炸的冲击力瞬间席卷了整个现场，橡胶的碎片四处飞溅，空气中充满了轮胎爆炸后浓烈的焦糊味。男友自己呢也被气浪冲的打了一个踉跄当时看到他那个鞋子都掉了，周围的人呢也被强烈的冲击力震得后退。爆炸声巨大无比，响彻整个街区，邻居、路人、同事纷纷赶来查看。在轮胎服务行业呀，轮胎爆炸是一种常见但是又却非常危险的意外，因为轮胎的碎片四处飞溅呢，通常会导致他身边的人旁边的人严重的刮伤、割伤，而巨大的爆炸声呢，又会严重的伤害耳朵，引发耳鸣，甚至于耳聋。这一次爆炸的威力尤其惊人，很多在场的同事即使站得很远，也因为强烈的声音
是闹得耳朵嗡嗡作响。然而奇迹的是，我的男友不仅没有任何的割伤刮伤，连耳朵也完全没有问题，他的听力依然完好无损。当时的现场上，他好像就是有一层无形的保护罩，在爆炸的瞬间将他紧紧包围，挡住了所有的伤害。这一次经历让我更加深刻地珍惜和相信金菩提宗师加持的法物，真心感谢这些吉祥法物在关键时刻给予的保护，让我的男友在本命年能够遇难成祥。再次深深感恩金菩提宗师。好，那我们讲到这儿呢，也看一段当时他那个发给女朋友的那个录像视频啊，我们来一起看一下。你看他在打气啊，突然一转身，你看转身的一瞬间就爆炸了，然后你看那个烟灰都四处弥漫。再看一次啊，对，声音其实也是很大的啊，旁边的同事都被震的，你看，对，东西都被震飞了，都被震飞了，这个冲击力可大了。对对，再看一下啊，再看最后一遍。这是他们的监控录像，你看，对，他就是那一瞬间，他也说不上为什么，他就是这样的一转身。如果不转身哈，那爆炸正好正面对，可能都会打到脸呐、眼睛啊，对啊，你说这个多神奇哈！真是挺危险的哈，很危险，对，很危险。是，也是男友的本命年呢。就说是本命年容易出这种意外横祸嘛，对，对，就即使他工作上就说是工伤，到时候受伤了有这个工伤保险，那谁愿意受这个伤害呢？对不对？这个最重要的问题还不仅仅是保险的问题，对呀，这关键谁吃了这个亏哈，有的时候给你带来的障碍是一生的痛苦，就是，哎，对，所以这本命年啊，真是不好过啊！那他女朋友还挺有灵感的，然后也是听着师父的话嘛，知道男友可能今年不太好过，就给他请了一个天珠。对，但男友一直带着天珠。我觉得这才是真爱呢。真是，对吧？你送什么礼物，你要真爱他。说不管是你是男友也好，男女朋友也好，或者是父母也好哈，真爱他。你就应该送一个吉祥的礼物，对，而不是一个普通的礼物。也不是比谁的礼物更贵重。对，不要比那个名牌那名牌挡不住这个灾难的。对，对。所以咱们这个雪儿啊，就是最佳，给他颁一个世界最佳女朋友奖。对，真是啊，是。所以这就是真爱。对，他特别有灵感，然后就请了天珠，带上第11天，你看就挡了这么一个灾祸。这太好了，真好哈。对，有很多时候啊，他出了这个事儿哈，这个我们带的这个宝物啊，有的就断裂，或者是碎掉，都有的。就是等于替这个人挡了一灾，对，是这个意思。经常会发生这个，经常会发生，我们听到很多这样的故事。所以这个故事就告诉我们哈，这个天珠啊，这种神奇的宝物哈，刚才师父说的绿松石就是挡煞辟邪的哈，对，我们今年哈都要佩戴，尤其是蛇虎猪猴这4个属相的。是，对，好的，那咱们也送给雪儿跟她的男朋友跟幸运的这个一对伴侣，给他们送个吉祥礼物。好的。给雪儿的男朋友呢，还是送这一件带有龙字，带有这个六字大明咒这样的一个红的 T 恤衫他还是属龙的，真好。对，保它吉祥对，这个衣服我都喜欢穿对，我们都在穿。对，我很喜欢这个衣服，不错保他们平安吉祥给雪儿呢，你看。香可认识什么石头吗？这是绿松石。对，绿松石的小手串特别精美，好看。对，让这个姑娘呢，这个善良的姑娘又变得更加可爱，还得到佛菩萨的护佑对，祝你们的爱情修成正果收到，感恩师父。真好。那再给师父跟网友们呢，我们还有一个遇难成祥的一个非常精彩的故事了。这是来自美国纽约的一个网友叫庆梅，她今年52岁。
他说感恩师父的加持护佑，让我的哥哥和侄子在一次重大车祸中化险为夷。我哥哥今年55岁，属狗，侄子25岁，属龙。我听了师父直播中讲的2024年龙年的生肖运程，才知道他们父子俩在龙年都是犯太岁，特别容易遇到意外，比如血光之灾，尤其要注意交通安全。我心想啊，既然碰上了这样不太顺的年份，人力终究有限，不如求求佛菩萨帮助吧。我专门还为他们点了安太岁灯，同时供奉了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希望能得到佛菩萨和师父的加持，保佑他们平平安安。本来以为这样做只是尽点心意，给家人多一份安心，没想到啊，在关键时刻，这份虔诚竟然真的起了作用。在那生死一线的瞬间，就像是有一股看不见的力量保护着他们，把意外挡了下来。那时候是2024年3月的一个下午，我哥哥带着侄子一起出门办事。哥哥开着车，侄子坐在副驾驶，车子平稳地行驶在双车道上。他们的车行驶在左侧的车道上，是一辆小型的家用面包车，而右侧的车道有一辆货车正匀速地前行，两辆车相距很近。就在一切看似平常的瞬间，意外突然降临了。前方的货车毫无预警的猛然的左转，车头就直直地撞向了哥哥的车。砰的一声，巨响撕裂了空气，巨大的冲击力让哥哥的车剧烈地震动起来。这个货车的车头狠狠地撞上了哥哥车子的副驾驶一侧，就是侄子坐的位置上。车子被撞出几米远，冲到了对面的逆行车道，车门完全被撞扁，玻璃碎裂成无数的细小的碎片，洒满了车内。哥哥和侄子被困在车内，无法动弹。幸亏当时车子不多，对面车道没有来车，不然后果更不堪设想。哥哥被这一幕惊呆了，过了半天才回过神来，赶紧拨电话报警。消防队迅速地赶来，把两边的路都给封了，还用锯子锯开车门，才将哥哥和侄子救出来。眼前的画面让所有人倒吸了一口凉气。车门已经扭曲的变形，玻璃洒满了一车，现场一片狼藉，车子完全报废。侄子的脸被玻璃划破，鲜血直流，眼睛完全睁不开，还有刺痛感，感觉有玻璃渣在里面。在被紧急送往医院的路上，他还不断地喊着：“我的眼睛好痛啊！”医生初步检查了之后，神色凝重，怀疑玻璃碎片可能砍入了侄子的眼球了。若真的伤到眼球，后果不堪设想，可能还会失明。全家人都屏住了呼吸，心悬在半空中。就在这万分紧张的时刻，奇迹发生了。当医生小心翼翼地为侄子清洗眼睛后，惊讶地发现他的眼睛竟然能睁开了。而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眼球表面干干净净，没有一片玻璃碎片。那一刻，所有人才松了一口气。医生在反复确认之后，惊叹地摇了摇头说：“真是不可思议啊！撞击后这么多的玻璃，正常的情况下，眼睛肯定会受重伤。现在居然没有玻璃渣进入眼球，真的太幸运了。”更让人意外的是，哥哥在这场严重的车祸中竟然没有受伤，连消防员都感叹：车子都报废了，这种程度的车祸还能全身而退，简直是个奇迹。回想起师父的开示与叮嘱，回想起自己为哥哥和侄子点灯祈福做功德的情景，我终于明白，这一切绝非偶然，这都是安太岁灯的光明守护，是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护佑，是师父的慈悲加持，才让哥哥跟侄子在生死一线间逢凶化吉，平安无恙。那一刻，我的眼泪夺眶而出，心中充满了无法用言语来表达的感恩。我们全家深深感恩师父和佛菩萨的护佑，让他们平安度过本命年，
也更加珍惜生命的每一刻，铭记这份深厚的恩典。感恩师父。哇，这个车祸来的也是很凶险哈！是，对他们好好的开着车，莫名其妙就被撞了。你看，这是还是一辆比他大的货车，对，而且那边的车头撞到他侧面的这个车门，哇，一般这种就是车毁人亡啊。对，对，我觉得他那个货车撞他的货车哈，可能驾驶员睡着了，有可能。比如说你昨晚上没睡好觉，今天比较困哈，这个。真的，尤其在高速中哈，时常是这样的。太可怕了。对，你看把它撞到就是逆行车道去了。好在当时还没有车不多啊。对。结果如果逆行再来个车撞，对，刹不住车，对嘛？哎呀，那就是祸不单行了哈。对，并且把这个侄子呢，是消防员给他锯开那个车门，完全卡在里面，才给他掏出来。非常严重的车祸。所以的话。最起码眼睛哈，对，通常眼啊、脸啊，都会出问题了。那么多玻璃碎片，他那个玻璃碎了嘛，然后对他被卡在里面，一个是眼睛啊、脸呢就外伤，而且是他那个车门都被撞变形了，撞扁了，所以骨折，自己打不开呀，对，所以这个身体呢还出很多问题，对，甚至是当场死亡都很都是真的，结果他真叫有惊无险，怕是还是吓了一跳的。关键撞他的车是个大车呀，对呀，就是大货呀，他们才是平常对呀，又比他高又大，所以他这个小车呢很吃亏的呀，对，都给他冲走了都，但是最后没事儿。对，所以就是医生也很感慨，说哇，这可真是太奇迹了，太幸运了，这不可思议啊！然后那个消防队员救灾的也很感慨，说哇，这太惊讶了，对，说以为这人死了呢，是呢，结果还没事儿，对，结果腿脚什么都没事儿啊，真是奇迹啊！对，但师姐也很有悟性了，她知道这不是一个巧合，也不是纯纯的幸运，她也是因为就是做功德得到师父佛菩萨的护佑，才能够这样遇难成祥，躲过这一劫的。所以说起这个汽车哈，这当代什么多哈，就是负面的东西哈。一个是骗子多，对，是啊。第二个交通事故多，还真是。你不管哪个国家，你总得要坐各种各样的车呀，坐交通工具呀，是吧？哎，还有很多人司机驾驶者呢违规操作，比如说超速，超载。喝酒犯困，还有呢，车子呢年久失修，坏了，都可能容易造成各种人命关天的事故，是啊，可多了。你一个城市一天你要统计一下的话，几百个这个撞车类事故都是常见的。对，是这样。对，之前咱还有一个师姐，她开着车刹车就不灵了。对，有，还有像韩国的一个师姐开着车轱辘飞了，是，她还想着，还看见了，还想，哎，这是我那车的车轱辘吗？就在前面。对，各种都有。所以很多时候还有车失控，是你打方向盘也没有用啊，刹车也刹不了。对，有一次师傅还讲在墓地，对吧？那个车结果倒着走，对，他都控制不了。那是洛杉矶的事儿啊，对呀，前年的事儿。太邪了，太邪了。对，这个踩刹车无效，还扭方向盘没用哈，我都出过这事儿。哎呦，当时那个也不是邪了，我当时。刚到加拿大来，我买了一个3手还是7手的一个老爷车。这师傅别买这么老的车，咱还安全第一。我想不到啊，我想不到啊，这个因为涉及到品牌的关系哈，我就不说名字了。在美国算是一流的品牌的车，但是便宜啊，但是才几千块钱呢，我就不管老不老啊，然后至少你一看，哇，这么漂亮个车，哎呀，都没想到呢。方向盘也不起作用，刹车也不起作用，这就急吧，所以的话，这个僵化了的车，对，就非常的危险，那太不安全了，太危险了。所以咱们在为了这个安全哈，就算是你今年哈没有什么冲犯太岁的事儿。我觉得在车上哈，应该放一些吉祥的东西。对，我们数一数都有哪些啊？对，首先呢，我们菩提的车挂，这个都是佛菩萨的哈，不管是药师佛、观世音菩萨，还是任何一尊佛菩萨，都能够护佑我们。还有师父也讲过，车里边一定要放我们的菩提法门经典。对，你至少要放1本哈，在车门里。
如果有可能的话，后备箱啊，各个那个车门里都放一放。放上来确实有好处。对，我们以前也有这样的这些见证故事车翻了或者怎样的，结果一家人都平安无事。对，对。那还有呢，我们开车的人自己身上要带有这个吉祥卡不管是师父的吉祥卡还是佛菩萨的吉祥卡，大黑天的都是可以的。要护佑我们。这种事儿宁可信其有因为这个车速那么高对，旁边又都是车，还有各种的，一个是天气，你比如说北方来说下雪，你看又下雪又冰冻。对，就算没下雪你比如说今天早晨温哥华这个天气有霜，是零下3度。对，我看那个地上就一层霜。没错，就是你走的这个水泥路面对，都有点滑。它是冻霜，就冻了嘛。对，那你想薄冰等于那车呢？刹车立刻就有点不灵了。是。何况说下了雪之后呢，再给压湿了，再冰冻了之后成黑冰，像冰面一样，就根本刹不住车。没错，所以这非常小心。是，那一个除非自己小心之外呢，还要有吉祥物的保佑你对，或者最好车也别撞，人也没事儿。是的，对，所以呢，咱这个菩提吉祥的衣服呢，能穿尽量穿上，是又好又便宜，对不对？对，我记得以前马来西亚也有这样见证故事，他出远门，然后应该去参加那种重要的活动本来应该穿的漂漂亮亮的，但是他就有一个灵感，今天我要穿菩提的红色的衣服，对，然后路上还真是就是出了事儿了，然后他就很平安对。真的是，所以这个衣物这个护佑也是很重要的。要不就是身上一定要有菩提法物。对，因为在外面有时候请呢，或者有些庙里头他有没有做过加持我不知道，反正我们的法物都是做加持。对，我们的都是非常好的。对，尤其是在新年这个时候的重要的法物我们都是亲自做加持是的，希望能够保佑你呢平安吉祥对，对。那给这位网友送个礼物吗？好，感恩师父要送，而且给他那个哥哥侄子咱们也送点，给他压压惊。我们准备了一大套哇！哎呀，师父好大方。是，还要给他们一家呢，送来你看青瓷这种窝角4方壶，还有4个杯子哇，多漂亮，非常好看的对，一家人这个还意味着发财呢。对，对，这是发财的新年礼物，发财还和睦，和气和睦。哎呦，还聚财，对，还有好人缘，是，还治胃溃疡好，那给他家这位侄子呢，也送同样刚才我们这个带龙形的6字大明咒的红 T 恤衫。对。你像晚上睡觉不踏实的人最好穿它。这样睡觉出门开车呀，办事儿里头最好穿一件这个衣服。对。还是很吉祥的。还有呢，给这个庆美的哥哥呢，送一颗这么老长的吉祥的9眼天珠哇，这是砍银丝的做的非常精美。是的对。要经常佩戴着天天佩戴的，就护佑自己了。还有重器来了，当当当当当，哇，这么大一颗！对了，这是给庆美的。庆美的，哎呀，绿松石的，绿松石的这样一个挂坠好大哟。对呀，这个戴上它所向披靡，一切吉祥谈啥成啥，人见人爱对，而且还通灵对，会得到上天神灵的护佑感恩师父，太好了。今天给他家送的不少东西真是新年来了嘛，这让咱们所有的网友都开心，都吉祥。收到。对，就是你那个，因为咱们见证不作假，你那个好的效果的见证，你赶快写信告诉我们，对不对？我们只要采用了之后，就会得到大礼
太好了。好，祝愿我们这一家人哈，平安吉祥，收到；顺风顺水，收到；哎，财源滚滚，收到；全家和睦，收到。哎，感恩师父。好，那师父再带来一个故事啊，也是很高兴的故事，真好玩，成功买地的故事。师父好，我是红鱼，今年48岁，属龙，来自马来西亚新山妙法禅堂。今天我怀着无比感恩的心，向师父分享我和先生在2024年成功购地的神奇经历。我先生呢，从2008年开始经营汽车销售行业，到了2014年，生意逐步的走入了正轨，计划扩展到维修服务领域，因此呢，需要搬迁到更大的场地。当时我们非常希望能购买一块合适的土地来扩建业务，但是一直没有能够如愿。最后呢，我们只能租用发展商的土地，租期10年，到2024年底到期，并投入了巨资和2年的时间来建造了新的厂房。然而这10年来，我们一直都忧虑着租约到期后，发展商是否会收回土地呀？我先生呢，也不断地在寻找合适的地段，但始终没有好消息。不是地段不理想，就是价格太高，根本负担不起。2023年12月底，我因为属龙要犯太岁嘛，就为自己点了安太岁灯。虽然我先生不犯太岁，但是我呢也替他点了一盏，祈愿我们2个人2024年一切顺利。就在2024年1月1号元旦的那一天，师父举办了直播抽奖活动，我们也留言积极参与。奇迹般的，我们幸运的被师父抽中了。更神奇的是，我那天竟然是用公司的账号留言的啊！你看这个哈 ，Asm Motors 就是他家的啊。当师父念出我们公司的名字时，我内心无比感动，深知这是师父的慈悲加持。那一刻，我和先生都喜悦的难以言表。而师父送给我们的礼物是非常吉祥的金麦丝巾，我们后来就装裱好了，挂在了公司的办公室里。你看多美的丝巾啊，像一幅金麦的画作啊。当天晚上，我跟先生分享，我说我早上做了一个梦，梦见你啊正在和一个人洽谈买地的事儿。听完以后，我先生告诉我说，对呀，过去的1周他确实是和一位中介商去探讨这个买地的事儿，但是因为前面都多次失败，所以这一次呢，他也是低调进行，也没有告诉任何人，连我都没告诉。结果因缘巧合之下呢，我们那天得到了师父的抽奖，然后我的梦境又如此的吉祥，他也觉得这是非常好的预兆。第2天，我立即又为公司和即将购买的土地点了祈福灯和地基主灯。随后呢，中介呢通知我先生，原定下周3跟发展商的会面提到了周1。那天我们都非常紧张又期待地等着消息。下午，中介传来了好消息，发展商非常乐意出售土地，甚至主动给予折扣，帮我们节省了一大笔费用。连中介都感到不可思议，说从来没有见过这么顺利的交易。在购地成功之后呢，我们立刻点了还愿灯，以表达我们的感恩之心。同时呢，我们又以公司的名义，在禅堂的大大小小的活动中，尤其是新年的活动中做了大供养。在这一年，在持续的供灯供养做功德之后呢，我们的公司购地和贷款等也都是非常非常的顺利。我们深深的明白，这一切都是佛菩萨和师父的慈悲加持，才让我们10年想买地的心愿终于实现了。而我呢，也安然地度过了自己的本命年。我们无比感恩佛菩萨的护佑和加持，感恩师父。听了真开心。你看别人的本命年呐，又要么出事儿啊，要么破财呀，丢工作呀，生病啊哈。你看咱们的这个师姐，人家这个本命年啊，这红玉师姐自己平平安安，公司还买了地，还扩建，还都一串好消息。1月1号大元旦就得了师父的大奖啊！你看，
多么的吉祥。他得到佛菩萨的护佑是不一样啊。并且他平时呢，这师姐就喜欢供佛、做功德、供养，是的。对，你看，我曾经讲过就是人在佛、神、菩萨面前这个做供养发心的话就一分付出万分回报。对，我早就讲过这个事儿。对，是。对，你看这个地的话，给他打了多少折价？是吧？人家自动降价，这一下就省了几百万，就是对。所以的话，这个就是你有那个发心就是让你要发财，那个财富来的时候真的像做梦一样。对，你就发财了。对，就是这样。就这个都有点想躲都躲不掉，当然不想躲了，这主动都是送过来的。哎呀，真好。是。但我们师姐呢，也确实是听得懂师父的道理也是很好的去做，而且他很懂这个道理呢。他这个心愿达成之后，马上还点了还愿灯，对，感恩。这个还愿是一定要还的。这个是很多人不知道就是当我们就是有求于神佛的时候就是如果得到了帮助，你一定要还愿。但有的时候因为我们比如说没有信仰，但是说当我有事情需要佛菩萨来帮助的时候呢，自己那会儿这种有病乱投医的感觉嘛等到这个事儿完了之后，顺利解决完之后，有很多人他不以为是佛菩萨或者神灵帮忙，是觉得我还是经过一番努力，对我这个是不是一种人力而形成的一个结果呢？就这样的话呢，自己那种没良心的感觉就升起来了，对，就自大了，就觉得没事儿，还什么愿了，早忘了这个事儿，就容易忘掉。就是你借钱紧张的时候呢，借钱的时候你心里又紧张又惭愧，对不对？对。我说真需要钱的时候，是的。但是呢，这样挣了钱要去还钱的时候呢，就忘了这个事儿还能想起来了吗？我借过钱嘛，这都容易忘掉。对，或者我求过佛菩萨帮忙嘛，就忘了。还有时候你看我求了神佛或者求了师父，但是我自己也努力了。这是神佛帮忙呢，还是我自己努力的结果呢？有点分辨不清楚是。但是我觉得呢如果说能够让你顺风顺水的能够度过，尤其是本命年，对呀，我觉得你要花点小心意去礼佛敬佛那你从投资学来说，你是不是觉得划算？是，对。真的是，就是一份功德万分回报。对。如果你经营做生意做人时间长，你的年龄超过50岁，我相信每个人从过去年轻的时候年幼无知什么都不信，对不对？我只信科学，我什么都不信。从这种感觉到了50岁之后，你什么都还不信吗？这样比例的人是非常稀少的，因为知道很多事情根本不是人力可以解决的。但是发现借神佛之力解决的时候，就我们说难的要死，都渡不过去了。神佛解决的时候，就轻而易举就解决了。比如说让你延寿，比如说让你疾病康复，比如说让你发财，对，从贫穷变富有，就是一刹那间你就会变成那样子的。对，这是人力做不到的。但是神佛之力可以做得到。对，所以不要用那种就是看似侥幸的心理其实傲慢。就是这是我人为努力的，我感谢谁啊？难道我还感谢自己吗？其实你如果该你赔钱，该你受灾祸，或该你发财的时候，往往通常不是你一个人的力量所形成的。我们在神佛面前其实都太渺小了千万不要以为是自己人定胜天，不是这样的。对，所以之前许的愿实现之后，你最好去还愿。如果神佛菩萨如果他是某位护法神帮你处理的这个事情接了你这个案子，帮了你，这护法神如果脾气不好的话，那你就麻烦了，对不对？咱比如说一个车祸前一次车祸忽悠了你，难道就没有下一次车祸吗？对呀，
啊，对不对？如果我们没有表现出这个感恩心来哈，心里不存感激的话，那下一次真的护法神就不保佑了呗。这个没良心的，对。还有一个道理是这样的哈，比如说你的命中注定，你有这个灾祸，如果这次神佛保佑你了，这个大事化小没有事儿哈，对。但是你又没良心没道德，你不管不顾也不还愿哈。那它会变成还是你的问题，上次没撞死，说下一次呢，加在一块儿了，对，加在一块儿算账，我的天，连本带利，不知道会怎么样，对，挺恐怖的，那真严重了，对对对，所以一定要哈，许了愿实现之后一定去还愿，好吧，要这样子。啊，师父，咱们多说两句这个还愿的事情哈。是。对，你看，像咱们这个师姐就很懂嘛，她这个心愿达成之后，她说她立即就点了这个还愿灯，她立马的就做到了哈。对。可能，但是有的时候可能是咱们，可能有的网友都已经实现了，今天听了师父提醒才想起来，我的天，我还没还愿呢哈。当然，亡羊补牢，为时不晚，赶紧还。就一般情况下，咱们多长时间之内要尽量的去还愿呢？我觉得实现了之后哈，尽量别超过100天吧。100天以内还愿。要不然有些是护法神帮你解决的这个问题啊。护法神觉得，我帮你这么大，比如说救命之灾的这种事情，这种恩德你都忘记的话，他可能是说，如果是你的罪业还还给你算了，我不管了，那其实你就会呈现一个更大的灾哈。是的，所以真的是我说白了一点，这个事儿一定要小心哈。最好100天以内。如果过了半年以后，会不会在这个等待这个期间出事儿，不知道。所以提醒大家，越早越好。对啊，越早越好。越早越好。对。那还有网友，咱们有的网友已经受到启发了哈，说这个师姐她是用点还愿灯的这个方式来还愿哈。对，其实我们你看，因为她也是就是点了这个安太岁灯啊，然后还点了祈福灯啊等等，对，她也对供佛。那么也是就是比如说我们2025年这个安太岁灯啊，那么我们确实这个帮我们去避了一灾一祸之后呢，我们马上还是回到学院网站上来，再点一盏灯，就是点给师父，点给佛菩萨，是这样的。那这个灯的价值呢，还是以我们自己的发心和自己的这个经济的这个实力哈来考虑就可以了。对，我们学院网上目前是没有一个还愿灯这个灯种的啊，你就点一个祈福灯，然后给到佛菩萨，给到师父，就感恩加持护佑，表达我们的感恩之心就可以了。对，这样做是对的。好的，真好，也感恩这个红云师姐给我们做了一个很好的榜样。对，好，那师父给红云师姐跟她的老公送个礼物。好，对，这么幸运的哈，一家人真好。好，给红玉师姐的先生呢，是一个聚财聚福的哈，宝葫芦哈，还是青色的，聚财气、聚人气、聚能量哈。祝你这个生意蒸蒸日上，还要平安顺利、吉祥的发展，好吧？收到，师傅，太大的加持了。给红玉师姐呢，来送一个，你看看多漂亮。又是蓝色的宝石项链哈，这个宝石叫啥了？东方蓝宝哈，对，蓝绿色的非常好看，真是漂亮哈，这个很打扮人呢。是，师姐更有魅力哈，对，更有魅力，而且呢，在做事情更有智慧哈。哎呀，收到，我们清净就会产生智慧啊。这个师姐可灵了，她做梦都可灵了，是啊，带上这个就更通灵了。这就是佛菩萨给的呀。哎呀，太好了。好，恭喜哈，这一家人哈，这个心想事成，收到；家族兴旺发达，收到；长命百岁，收到。好，感恩师父。我们前面讲了这么好几个，都是跟犯太岁有关的，但是都是得到了吉祥加持护佑的故事哈。其实听的哈，就是哎呦，真是又惊险，可是呢又高兴又兴奋啊！毕竟都是化险为夷、遇难成祥的啊，非常的好。
是。那从这个直播一开始，师父就讲这个本命年不能够不好过，对，不能轻视啊哈。那我们也跟网友们我们总结一下，都会在哪些方面会出现问题？本命年犯太岁哈，就这些属相的啊。第一个问题就是健康问题了。那当然，对不对？就是突然得大病啊，或者是恶性的病。或者就是这一年都不舒服，哎，今天头疼，明天脚疼，后天什么腰疼的哈，就这种小病不断，也是就不顺利。人的其实也是，对，是这样的哈。还有的那种病哈，在这种年的时候呢，因为它不是普通的年份，对，它就是说好像你那个能量弱的时候是吧？能量是最弱的时候。还有呢，你之前的冤亲债主哈，就容易来要债的时候。对，而且容易出现突然间昏死昏倒。所以这个就属于邪病了。它也不是全邪病。但是在这个在这样一个年头上，在这种年头上，就容易出现这种现象。再就是血光之灾，叫横祸。对，血光之灾，横祸。是。我们在准备这一期的内容的时候哈。我们和好几位师兄姐常常路过的师兄姐问过，有的说我本命年36岁离的婚。对，你看撞车。对，还有24岁他的儿子检查出白血症。是真的是。还60岁前面都是特别富贵哈，60岁的时候一夜之间叫一个骗子把他的钱给骗光。破财。本命年。对师傅，我也知道一个，就是我们那个硅谷禅堂的一个新人朋友哈，他是一位大教授 Jessica 也其实一直听师傅的开示的直播的，挺积极的。然后他呢，就是前些年也是经常做供养啊、发心的哈。你说去年他本命年他属龙的。去年也不知道怎么想的，我觉得这也是本命年的一个问题。他就想，哎呀，今年好像这个手头有点紧，算了，我就不供灯了，他就没供灯。为啥呢？他想，我属龙嘛，这是属最大是吧？哎呀，龙 is very powerful。对，他说我龙是大，那老厉害了，没事儿，应该遇难成祥的，没事儿。他结果有这个侥幸心理哈，结果呢就是这样。可是呢，到了5月份的时候。他平时身体很健康的，突然一下病倒了，而且被送到医院急救。被急救，然后很可怕。更可怕的是，查出来他胃里边长了个肿瘤。哎呦，你说多可怕？对。然后这回可给他吓着了，他一想，哟，我今年还本命年，师傅还讲了还要点灯啊什么什么的，这回明白了，乖乖回到禅堂就做了大供养点了灯，供了观音菩萨等等。你说这个就是事情就马上发生转机了。从这个以后就找到了很好的医生这个治疗效果就很好，那个肿瘤也在缩小。最后呢，本来说要开刀的这么个问题，变成就是微创手术，取出来就好了，现在康复了。一个突然得病，还有血光之灾都实现了吧？都实现了。对，所以的话，这个年份不好过。对，属龙咋了？属龙也本命年也是。他老外不懂嘛，他说龙是最大的，对，谁怕谁呀？结果不行的。这个属相没有大小哈，对，形象叫大，但是它是为什么叫流年呢？哈，流动的，12属相轮着来。它不是一个属相光受罪的哈，对，要不然大家女人都会一定赶着哪一年才生宝宝，对不对？其实属什么都一样，对，这个流动的，这个灾难是流动的来的。所以我们网友听了这个故事，我们要向前头那个红鱼师姐学习。对，一开始赶紧给自己都点好了灯，赶紧把这个准备都做好，别向Jessica学习。对，等到事情发生了，临头了，再抱佛脚。不过呢，还都抱对了，佛菩萨还是护佑了。但是你也受罪了呀，对，也受惊吓了呀。你像这几个属相的哈，再说一次哈。好，这个蛇、虎、猴、猪，对，这4个属相哈，非常重要，一定想方设法。把自己呢做功德保护起来，多带些法物哈，多点点灯。你想嘛，你就是如果是一个普通家庭，
我们在网上看到了很多，都是说没想到爸爸几十岁之后突然间病倒了，对不对？是。哎呦，我心中那个大山一下倒下去了。对呀。哎呦，全家人啊，就立刻就觉得魂儿都吓没了。是。这将来的人生怎么走呀？是。对不对？老婆孩子一下抓瞎了，就像那个风中飘零的小树叶，是。很可怜呐。是。对，所以的话，这还是一个家庭哈。但你的事业大一点，如果你是一个小老板或大老板，比如说几十人或几千人等着你来开工吃饭呢，对不对？对。所以你的这个流年不出灾，好好活着，少出点横事儿，别上当，别受骗，对不对？对。你的公司继续正常运营的，哎，有这么多人跟着你啊，就沾光有福了。对。他们全家养家都靠你呢。是。对。有这个社会责任呢。是。所以你的事业越大，你的本命年要护好自己。自己以及那么多的人。对。因为你保护好自己了，等于保护好那么多人跟着你一起有饭吃。是的。就是这样。真的要有这个功利心啊。对。那上大到什么程度呢？国家总统，甚至古代帝王。古代帝王到这个流年来的时候也一样，更是啊，对，犯太岁的时候也一样啊。对，但他要是没有做好这些功德护佑的话，哈，自己不舒服不说，那可能都涉及到整个国家，一个国运都跟着咳嗽两声也不行啊。所以在清朝的时候，那个帝王哈，那帝王他也是走这个流年运的呀。都是。到这个时候的话，那请和尚、喇嘛、道士做法、念经、超度、消灾，放生、供僧啊，对，做很多这种大功德的事情，是吧？对。那他就担着一个整个国家的安危啊。对。你像冬天或者夏天，该下雨下雪的时候不下，你能把老天怎么着？所以那个过去的皇帝经常叫罪己诏。对，要写罪己诏，就是老天呐，是我的错，我忏悔啊。对，祈求你啊，那个对，恩惠我们吧。所以请各方高人，下雨呀，下雪啊，就是你看历史记载很多，对不对？连慈禧太后都请过，对，是吧？请哪个老和尚去在那？大和尚念经。对，就有这个问题哈。是的。对，所以，在这种本命年来的时候。安太岁是非常必要的，对，要小心翼翼。对，它就是整个天象、星球、星空能量充分到你在那个属相那一年所生下的人，他就带有了与那个能量相冲犯的这个必然性，就是这么一个道理哈。对，所以我们要对这个天地自然啊这种规律要心存敬畏，是，不要不信，或者是对吃亏的是自己。所以要点安太岁灯，对啊，要带法物，对，要去礼佛敬佛供奉供养佛菩萨，正宗的寺院啊，就可以做功德，是，对，要供僧供佛消灾哈。那么当然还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网站上来哈，来做供灯供佛都是很好的哈，是方便。对，那么还提醒呢，这个就是25年呢，它是烽火年，所以我感受到的呢，那到这一年哈，这个蛇年的话，这一年带的法物的颜色上来说呢，还记得吗？是，师父说今年的吉祥色是蓝绿白，对，正好对峙这个烽火的这个能量，让我们清净，对峙着这个烽火，让我们清净。从另外一个学说来说，是阴阳平衡，是，对，来对峙那样一个火冲的感觉哈，就让我们更吉祥，来消灾避难，白色也是重要哈，我说的白非常重要，你比如说上火。它不利于咽喉呼吸道。对，你看这个25年，这个上到这个呼吸道哈，乃至到淋巴系统非常厉害。今年它就是风嘛，风的那个道嘛，对，就这一块容易出问题。对。所以的话呢，这个白色的这个宝石啊、法物哈，也非常重要。白色在五行之中呢，它是肺，是与呼吸道、肺有关系。是，对，所以带白色的法宝
也是非常的重要。对，绿色的入肝，然后就清这个肝火。对，不要，本来今年师父一开始就讲，这个人的情绪上也容易烦躁，情绪躁动不安啊，躁动就容易做错事。哎呦，发脾气，什么人际关系闹离婚各种对，就有这些问题。是，所以尽量佩戴啊。对，所以讲到这个烽火年哈，一个是我们个人这个健康上注意这一些，然后这个因为今年你看一开始是不是也讲到了，这还没刚一进入2025年，就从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这各种这些异象就来了哈，大火啦、地震呐什么的哈。那这一年，师父咱们稍微预测一点点哈，对，这个是夏天会怎么样，冬天会怎么样？让咱们网友也有一个准备，好不好？所以今年的夏天呢，它是会出现2-3种极端天气哈。在身体上先补充一下，凡是与咳嗽相关的呢，今年还有一个我不知道是病毒还是一种感觉，这个肚子哈，容易出现问题。我也不懂他说是什么问题，就是消化系统的问题我不懂，它是一种流行传染病呢？还就仅仅是让你不舒服一下，还容易出这个。那么到夏天的时候呢，有些地方那个雨量特别大。那容易发生它出现一种极端的，不下雨的地方就是死不下雨，下雨的地方还有拼命连下几天。就这个，就是一个叫旱和涝，是正好都在今年。非常厉害哈。那可能会影响这个农业的收成啊，这一些的哈。可能，非常可能。还有我们的交通也要注意，包括大家的安危家里的房屋都要注意哈。对，对，反正到25年出行也要小心哈。对，我也感觉到有一些这个交通的会出现稍微大点的问题，细节我不敢说了啊。好的，反正如果平安呐，不是特别必要呢，就别出远门。好的，师父。感恩师父的提醒。哎呀，这个烽火年，对。好的，那刚才师父也讲到，就是这些点太岁灯啊、法物啊什么的哈。太岁灯呢，我也跟网友们再介绍一下啊。对，其实我们早都开放了，那么现在呢还是在接受着啊。虽然还没有进入正月但是现在呢就是已经开始都可以点了。你今天点上呢，我们今天就给你上灯。那一直呢点到这个正月的最后一天，所以从今天算的话，其实要有40多天的是这个样子的，更好。对，那明天点明天上大年初一点大年初一上给你点满30天。如果真的是有网友很晚才看到这个直播才学到的话，就正月15他才看到没事儿，来得及，只要在正月里都来得及，你赶紧给自己呀还有家人都点上那我们这个太岁灯会给你点满30天那么这个的截止日期最后呢就是到正月的最后一天出了正月，那我们安太岁的这个节气就过去了所以现在抓紧时间，让我们2025年这个烽火年呢过得平平安安、顺顺利利，来点太岁灯。那还有呢，就是师父也讲过，今年这个青蛇年、烽火年，对我们最大加持的一尊佛菩萨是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所以如果我们来供奉供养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呢，那一定会对我们自己跟全家带来很大的加持护佑。那一个呢是就是说请这个观音菩萨的唐卡在家中供奉起来让我们能够镇宅呀、一家平安呐老少都非常的吉祥或者呢是请这个观音菩萨的这种佛像对供奉在家中你的办公室都是很好的都是能够镇宅，能够带来一家人的这种护佑的或者是观世音菩萨的佛牌带到胸前随身佩戴尤其刚才讲的出门呐、开车呀这种都是非常重要的。那还有呢就是塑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金身。那这个呢就是用我们的这种发心去塑金身，同时也得到
菩萨的这种护佑。那这个塑金身呢，你可以在禅堂里，也可以在我们的菩提禅修学院网站上啊，都是非常方便的。师父经常是这样讲，一分功德万分回报啊，来祈请我们的平安。那佩戴的加持法物呢，就青白蓝啊，到我们台湾的慈悲音网站，到我们加拿大的这个菩提禅修学院网站去来挑选，到我们的各地禅堂啊，那禅堂都是这些法物都是有的，应有尽有啊，去选择合适你的，或者是合适你一家的哈，像我们的这种啊青瓷葫芦瓶啊，还有青瓷的茶具啊，物美价廉啊，然后又是春节的好礼物哈，是非常好的，非常吉祥的。到我们的网站上去看一看，到禅堂走一走哈，那边的老师们也都会给你们带来介绍的。那还有呢，就是家里如果这一年有2个或者2个以上啊犯太岁、冲撞太岁的这样的家人的话哈，那家里一定要供奉一些加持法物，比如说刚才讲的佛像啊、唐卡呀哈、宝瓶啊等等，对，这就很重要了哈。冲煞的能力比较大，对对对对，所以我们也需要护佑的能力要更大一些、更强一些啊，才能够加持到我们。对，好的。那么新年要到了哈，除了刚才讲到这个安太岁灯做供养这些之外呢，还有一项非常非常重要要做的，祥可你来。对了，那就是上头香。哎呀，对。好，我们讲这个之前，先给大家带来一个故事啊，先听一听。好，这非常开心的一个故事，还来自新加坡的网友小轩。他说。师父你好，我叫小轩，今年41岁，感恩师父与佛菩萨的慈悲加持，让我和妹妹求子心想事成。2019年的新春，我和妹妹一起到了新加坡禅堂参加活动。当时老师引导大家说，如果在新的一年里有心愿，就要在上头香的时候，以最真诚的心向佛菩萨和师父许愿，就会心想事成。2019年的时候，我36岁，老公46岁，我们才刚刚结婚不久，最大的心愿就是有一个宝宝，而尤其我就想在猪年里生一个女宝宝。恰逢2019年就是猪年，我满怀期盼，但是我和老公的年纪可都不小了，尤其是我已经属于高龄产妇群体，又是怀第1胎，真的情况不太乐观。因此我就在上头香的时候特别诚心地祈求佛菩萨和师父的加持，希望能够早日迎来我的猪宝宝。在上香的那一刻，我感到一股温暖的能量流遍了我的全身，内心充满了感动，就像佛菩萨已经听见了我的心声。上香之后，我还问了我的妹妹说，你许了什么愿望啊？她笑着回答，和你一样咯，我也希望能早日有个宝宝。妹妹和妹夫也都33岁了，早就想有个宝宝。就这样，我们2姐妹怀着满满的期待，希望能够如愿以偿。同年的3月，我和妹妹还一起到了台湾旅行的时候，特意拜访了台湾的菩提禅堂。在禅堂里，我们看到了师父的大法照，便再次站在师父面前，真诚地许愿求子，还抽了药师灵签。让我们很惊喜的是，我的签文说我即将会有孩子，而妹妹的签文则表示她也会心想事成，只是需要耐心多等待一些时间。果然回到新加坡后不到1个月，我检验后发现自己怀孕了，而且我一直期盼的就是一个女宝宝，然后我怀的也是个女宝宝。我怀着无比感恩的心，点上了还愿灯，感恩师父和佛菩萨的慈悲加持。过了不久，妹妹也传来了好消息，她也怀孕了。我们姐妹俩的愿望都实现了，内心充满了感动和喜悦。怀孕的期间，我经常念佛和点灯祈福。尽管我是高龄产妇，但整个孕期非常的顺利，没有经历呕吐等不舒服，宝宝和我都十分的健康。到了2019年11月12日，我顺利生下了我的猪年女宝宝，而几个月后，
妹妹也迎来了一个健康的男宝宝。这对小堂兄妹从小就亲密无间，感情如同亲姐弟。今年他们一个6岁，一个5岁，总是互相关心，彼此陪伴着成长。至今2个孩子经常还参与禅堂的活动，表演啊，跳舞啊，他们非常喜欢来禅堂，也每次来到这里都会感到很开心。而2022年1月，36岁的妹妹萌生了生第2胎的愿望，她特意前往新加坡禅堂，虔诚地跪在师父和佛菩萨像前，祈求师父和佛菩萨加持她能生一个女宝宝。3个月后，她又怀孕了，并如愿怀上了女宝宝。当年11月，她顺利地生下一个健康可爱的宝贝女儿，我们一家人都非常的欢喜。我和妹妹非常感恩师父，能让我们求子心想事成，求男得男，求女得女，能够在这一生遇见师父，是我们最大的福报。感恩师父，感恩佛菩萨，让我们拥有了幸福美满的家庭。哎呀，我想现在所有的网友听的时候都是面带微笑呀，哈，充满了欢喜啊！太好了哈，太好了，对啊，你说这个圣头香真的灵啊，真灵，对，因为他在佛前，他也真是非常真诚的去祈请啊，去许愿，对，去祈请啊。他当时就感受到嘛，不是全身暖流流过哈，他就觉得有好事，感应到了，感应到了，对，完了多快呀！完了很快就怀孕了，孕期又顺利。他这个可以说就是非常快速的心想事成，就是对，你看看，就是，而且这姐妹俩都这么有福，对，哎呀，真棒！他们也是真诚所致，对啊。那到了台湾也是不忘去菩提禅堂啊，在师父的向前又再一次祈请，对，而且还有一个细节就是菩提灵签多么的灵是俩人抽的都是。心想事成的，哎呀，讲的那么的那个灵啊，很准确，就是太准了，对对。现在你看这2个小宝宝都一个6岁，一个5岁了，哎呀，活泼可爱，这是幸福的一家人，幸福一家人，对，真好。哎呀，求男得男，求女得女。师父，我们也来给他们送上一些礼物。当然，我们听着都开心了，开心，对，这可是启发广大网友了，都得来上头香啊，是太灵了，真是，好，给这小轩哈，小轩，看香可懂这是啥吗？蓝玉髓啊，蓝玉髓的，这是个瓜吗？这是福豆吗？福豆，豆，这3个了，3个了，这注意看3个了哈。哦，哎，这个特别漂亮哈，3个豆，这个很吉祥哈。好，还有呢，给小轩的妹妹，你看看。这个是碧玉的，好美，哎，项链哈，这好贵呀，哎，很美呀，是有点贵的哈。我们替你高兴啊！还有呢，给这3个孩子哈，这就是我们的八宝灵珠，八宝灵珠哈，护佑一生哦，都写上他的名字了都。哎呦，太好了！哎，所以佛菩萨呢会护佑，小轩你们这个包括姐妹哈，你们这2家人哈，都能够随心顺意，如意吉祥，收到，哎，非常欢喜快乐，收到。还有呢，这几个宝宝长命百岁，哎，收到，感恩师父，太开心了哈，太开心了，感恩师父，所以你说我们这个上头香，你说有多灵？这是我们在众多故事中，今天也时间有限，就找了这一个故事啊。其实还有很多各种灵验的啊，真好。对，那说到这个上头香啊，其实华人新年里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习俗哈。是在大年初一，我们在佛菩萨面前就是敬上新年的第一炷香，其实也寓意着一个吉祥的一年的开始。对，那通常呢，我们都说在这时候许愿呢。容易愿望成真，特别灵。对对。那其实每年都像小轩这样子，有很多的朋友们都会到菩提禅堂去上头香。就是很多也是愿望成真啊。那今年有一个更好的消息想跟大家分享，就是师父会亲自为有需求的朋友们，就去敬上这个头香。
那有师父这样这个大慈大悲的修行人，这样给我们敬上这个头香啊，肯定就是这个加持能量护佑是更强的啊。就是师父来替网友有心愿上头香的网友，师父是亲自在佛前去上头香。对，是这样。哦，太好了，是这个机会一定不能错过啊！是网友们开心了。对，那非常感恩师父啊！前几天呢，已经先给这一些网友们的头香先加持了一遍，把那些香都加持了。我们拍了一个视频感恩师父想先给大家看看这一段视频。好啊，各位亲爱的网友朋友，大家好！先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吉祥如意。春节是一年之中最吉祥殊胜的时刻。如果在大年初一上头香的话，佛菩萨和护法神一定会看到你那虔诚的心，会保佑你一整年的，无论是受伤的、疾病的、危难的、失业的、破产的，还有什么情感问题、情感灾呀、诈骗灾呀、偷盗灾呀、水灾、火灾、牢狱灾、瘟疫灾、降头灾、流年冲犯灾，大慈大悲的药师佛和诸天神灵都会闻声救苦。只要你有祈求，佛菩萨一定会保佑你的。这个发心的价值在点头香的时候这个由你自己的这个需要和感觉来决定。那可以呢，给阖家人点一份，也可以给阖家每一个人点一份如果家里最近有特别需要帮助的人和事儿呢，或者是有冲犯太岁的人呢，就可以为他多点几份。祈请这个佛菩萨呢多帮助他消灾避难求福求平安。2025乙巳年是一个烽火很旺的年。你看到现在这个美国加州的这个大火这个日本台湾还有中国西藏的地震，你看一入年头来就是不容易所以今年不是那么太平的。我特别祈请佛菩萨为发心的大众呢加持头香，希望你们都能得到佛菩萨的呵护与保佑。祈请大慈大悲救苦救难药师佛和诸菩萨天神们加持今天一切善缘大众，加持这一切祝福祈请的头香，为他们消灾灭难，身体健康，家族兴盛，健康成长，学业有成，金榜题名，健康长寿，财源滚滚来，事业顺利，家族兴旺发达，子孙争气兴旺孝顺，长命百岁，消灾灭难，寿比南山，家庭幸福吉祥和睦。
事业兴旺，财源滚滚，人丁兴旺，福寿连绵，消除一切灾难罪业，事事如意吉祥。我将在大年初一凌晨最早的那一刻，亲自为大家呢点上头香，能得到佛菩萨的加持啊。欢迎大家呢尽早呢到咱菩提学院网站上来报名。欢迎到菩提学院网站报名，在首页点击上头香的链接，选择祈福种类。今年提供3个等级的头香，3等头香每份仅需8美金，2等头香每份280美金，1等头香每份888美金。凡是2025年所有在菩提学院网站报名上头香的朋友，都将获得金菩提宗师亲笔书写的以4年限量款福字电子档。成功下单之后，就会在我的奖励中显示。欢迎下载。此外，所有在菩提学院上头香的网友，如果你到任何菩提禅堂再去点灯的话，只要出示上头香的发票，将会得到点1盏送1盏的特别优惠，有效期到2025年3月31日为止，并且在禅堂参加任何课程和活动，也会为你优先安排。除了以上的福利和礼品，上2等头香的朋友们，在2025年还可以到菩提禅堂免费参加1次菩提禅修课程，具体详情请咨询你就近的禅堂。而上1等头香的朋友们呢，在2025年可以到菩提禅堂免费参加2次的菩提禅修课程。另外，上1等头香的朋友们在网络上报名成功后，将马上获得1次网络幸运抽奖的机会哦。精彩礼品包括增福开运的纯天然绿松石挂坠，还有精美典雅的辟邪蓝玉髓首饰，还有金菩提宗师亲笔签名的法照等等。恭喜获奖的朋友们，记得要分享这份喜悦哦。真是好事连连，福气绵绵。报名截止日期是北美温哥华时间1月28日晚上11点59分。快来菩提学院网报名上头香，开启最吉祥幸福的2025年。感恩师父。那谁不想让师父来代替我们上头香啊？这么吉祥啊，这么殊胜的机会啊，大家赶紧来。然后那个1等头香的，就是888的这个呢，马上还有抽大奖。对我说这新年师父可真给大家送了好多礼物，好多福利哦，真的是优惠绵绵呐。关于这个抽奖呢，是点1等头香的。对，那个手续做完之后立刻就能抽奖。是，这个应该会很多人能抽到哈。是，对师父其实就是想送吉祥给大家。对，其实你这一年平安乃至一生平安，那是我的愿望哈。对，感恩师父。就你这一生呢，不用求我，也不用求佛菩萨，你都是好的哈。太好了。对，所以给大家点头香是我很开心的事情。哎呀，真是感恩师父。师父。那这个是1等头香，那其实3等头香呢？你看
多么的这个便宜哈，8块钱，8块钱的话，师傅都为我们上香哈。8块钱现在在北美一杯奶茶都买不下来，那是啊，一个汉堡包，一个巨无霸可能都买不到呢。上次我看那个bubble tea哈，对，那个水果茶那一杯是16块15块了，那么对，反正就是一般正常价也得8块10块，现在，那我们这个价钱呢，合成美金的话，至少12、13块钱，就是那一杯奶茶，真的。那这个价钱的话，麦当劳都买不了一份儿，买它那个最小的便宜的，对。对，师傅就是想给更多网友这个机会得到这份吉祥。对，师傅就是在送吉祥，不想让这个任何的经济压力成为我们的一个门槛障碍。也不仅是我哈，我感觉到药师佛大慈大悲哈，向大家伸出了慈悲的手。对，就是让你用钱的心意表达一下，以表示郑重其事。那就是这样给你结个缘。希望呢佛光普照你这一生对，这样一个美好的慈悲的愿望。对，所以也欢迎我们所有的网友们哈，来带着我们的亲朋好友同事家人哈，一起来到这个禅修学院网站上来点头香。对，这个我们去跟大家宣讲的时候也是非常的容易哈，来8块钱啊，我们那么尊贵的师傅来替你在菩提上香啊，在温哥华菩提禅修学院，哎呦，真是非常非常殊胜的。对，那在前几天呢，我都碰到的那个，我在台湾碰到那个台湾的，他经常走庙哈，对，台湾走庙，他是香港、台湾，他那个庙特别熟，他说你们这个上头香的话，你们收多少钱？我那时候想，我们收多少钱啊？我说那你走过的庙收多少钱呢？哟，他说我的是高级啊，那他可是贵了。我那个头香的是吧？在我这个台中嘛哈，台中某某庙，那这个修得很华丽，上那一份头香哈，大概合美金的话，我不是1万2万3万了之类的，他当时用台币说的，我没算过来，反正好几万，在香港就更贵了。对，香港就更贵。对，那会儿咋这么贵呀？他听我的口音，就以为我刚从中国过来。他说：“你们上海更贵，没有几十万的不行的。”对，五台山呐，那一些都是非常贵。问我们呢，我说我得问问佛再说。对，所以我呢就是说，我们都是普通的一个百姓哈。对，那如果能够得到佛菩萨加持，让我们尤其是这一年平平安安、顺利吉祥如果能少花点钱的话，就尽量少花钱。那佛菩萨一样是护佑你的，就是这样。所以呢，我就找出一个我觉得也算挺便宜的价钱，非常。反正在我们这里哈，买不了一个麦当劳，对，是，对，一杯奶茶也买不到，最多买个小号的西瓜就这么个价钱，是，就这样的话给药师佛结缘哈，那佛菩萨就护佑你这一整年，就。真好，感恩佛菩萨，感恩师父。但是我也提醒我们的网友哈，这个一份功德万分回报。如果说我们真的是有比较大的需求，比如说家中有人真的这一年正好是本命年犯太岁哈，或者是心里有一个很重大的事情在担心的，比如说孩子考学呀，或者是找工作呀，人生大事哈，非常重要的，或者本来就是身体不好人面对这个挑战的时候哈，我们求佛菩萨的时候还是要拿出我们的真诚之心我们多大的诚心一定也会带来多大的护佑哈。尤其是我们有一些网友家里经济实力还是可以的哈，那这个时候更是我们积功累德的好时机还是要多去做，多点几份，多上几份。对，你看香葛多聪明，别说8块钱一个人，我就点一个，没事，你一个人可以点好几份是多一点忽悠。对最重要是你那份真诚的心，对，其有对佛菩萨有那份真实的恭敬哈，佛菩萨就保佑你。是的，所以我们都叫发心嘛，对，心中发出来的一份恭敬与供养。是的，这个不是钱来计算的。所以我说，
你说8块钱也好，8分钱也好，甚至1分钱没有，我有一份供养的心，说我把我的微笑，说我把我的歌声，这供养给佛也一样的，就是发心，发自内心的恭敬就能得到佛菩萨护佑。对，所以我们说个钱数呢，以牵引着你呢有一份恭敬心。你觉得说我8块钱能得到保佑吗？对，能。你有一份心，只要我们恭敬，你8分钱都能得保佑。是。你俩还记得吗？贫女供灯的故事。是的，觉真讲一讲。对，就是有一个印度的时候，有一个佛陀时代有一个少女，非常的贫穷然后她看到就是大家都在那么积极的来供养供灯呢，她也很想去点燃自己的一盏灯。可是呢，她就身上就是可能就只有这个1文钱吧，或者说1块钱吧，而这是她的所有了。他去买灯油，他都就像咱说去买一个汉堡包都买不到一个完整的，对，去买灯油都买不到1份，对还是那卖灯油的老板也是看他的真诚，说好吧，我就卖你1份他就等于是倾其所有把这份发心功德恭恭敬敬的到这个佛前来点灯那点上了之后呢，然后就这段时间供灯的这个季节过去了，还是到晚上的时候佛陀就让他的弟子说到晚上了，我们可以把这些灯都熄掉了。那他的弟子就是一盏灯一盏灯去熄掉，也是为了安全吧。就到了这个贫女供的这个灯的这个面前怎么熄也熄不掉怎么熄还是燃着，对，他觉得还是什么灵异的现象呢？那弟子也去祈请佛陀开示那佛陀说，你不知道，那这个贫女她供的灯，别说你熄不灭，就是4大海水都来了，都熄不灭这盏灯那弟子就一下也愣住了。那佛陀，那请您指导说这个是为什么呢？对，那佛陀说，就是因为贫女她真诚的发心，那她因为这一盏灯她的来世是非常光明、富贵、吉祥的。对，甚至是证得了佛果对非常了不起。后面更神奇，我们就不多讲了总的来说就是发心和恭敬，而不是钱数的事情。对，说你也不恭敬说师父我给你10万美金怎么样？其实我还不要，对吧？你稍有怠慢，我们就是说这个钱我们收不得，对不对？你要一份恭敬心，那就是一份大的功德。是的，如果没有恭敬，这个就不行对，所以不是钱数决定的，是我们的心决定的。是，所以希望呢，大家呢，就是用很少的钱与佛结缘，得到佛菩萨的佛光照耀护佑。佛无时无刻的都在我们的身边对，他是超越我们所认知的那么一个肉身。这个肉体的那个佛像的样子，是它像空气一样存在我们每一个角落，存在我们每个地区。对，只要真诚的对它有一个想法意念，其实佛就在你眼前看着你。就是这样子。对，那除了跟佛菩萨结缘，也更是跟我们的师父金菩提宗师结缘。所以每一个上头香的这个网友都会得到。师父这个亲笔写的福字，对，今年的那个限量款的，限量版，对，当然是我们下载的这个电子版哇，这个福到家，谁都想请福到我们的家呀。这是昨天写的就专门送给我们这些有这个上头香的网友们，对，有这个吉祥缘分上头香的朋友们对你一生有福一生有福，福山寿海。我们都想得到，是对，非常感恩。而且所有上头香的网友们到我们菩提禅堂也有很多福利对吧？就是来讲香客来讲，就是在只要你到了我们禅堂任何一个禅堂出示你上头香的那个收据呢，你去点一盏灯，那我们禅堂就会给您送上一盏灯。就是他不管是他点多少钱的灯都可以是吧？对的，都送一盏同样金额的灯给他。这个有效期是到2025年3月31号。那快点去，也是在新春期间是为自己和家人点一盏灯。我们的禅堂都已经准备好了，来接待这些网友来宾。对，而且给2等头香跟1等头香的网友们，只要到禅堂呢，像2等头香
乡的网友们就会能够上一个免费的菩提禅修的课程，一次包括健身班吗？对，包括健身班，包括念佛班啊、减压班啊、减压班之类的就是只要他合乎这个资格就可以哈，就免费了。然后1等头香的网友们就更不得了了，就能上2次免费的课程。哇，那这个有效期呢？这个有效期就是1年，就是2025年的12月31号。好的，好的，太好了，哇，这个太划算了啊！是，然后就是给我们中国地区的朋友们呢，就是因为知道你们那边没有禅堂嘛，那师父还是给我们就是准备了新年的一些福利跟奖励啊，那就是点3等头香的网友们。就是8块钱的8块钱的，对，一样获得师父今年的福字限量款的，这个电子版。然后2等头香的，就是280的那个头香的网友们呢，如果你在没有禅堂的那个地方，你就能获得一个福字的电子档，额外呢还会有一个38块钱的优惠券。优惠券怎么用啊？优惠券你可以在学员网上再点灯啊，或者在供佛啊，请法务啊，电子的都是可以的。对对对，太优惠了。是，然后如果是888块钱的头香，给国内网友的话呢，就是除了福字的电子档，你还会有168块钱的优惠券。哇，168可以点一个祈福灯哦。是，可以点个安太岁灯哦。太好了。而且还有师父亲笔签名的电子法照。是哇，你可以这个是抽奖的，这是抽奖，你有这个机会去。但是刚才师父说了，中奖比率很大。对呀，对，师父是啊，你看那个法照是不同的哈，对，还有。让我们看到1张，还有4张看不到，是都是那个不一样的，都没有公布过的啊。所以网友们就是只要抽到，就是非常的幸运啊。那他们这个代金券是怎么使用啊？就是有效期是什么？从什么时候用啊？这个就是代金券会在这个上头香的活动圆满的时候就能开始使用了。那就是大年初一呗。大年初一对，就能开始使用。好的，对，只要你结账，你那边就是后台上会出现一个选项，就是自动帮你就使用这个代金券啊。那有效期到什么时候呢？这个有效期也是1年，对。好的好的，太优惠了，师父。我有个问题哈，听起来有点幼稚。那这个问题呢，就是有年轻网友会认为说，既然有这个代金券哈，我也不在你这儿做任何消费，我能不能到你学院把这个钱领走呢？不能，对，它只能用于在这里点灯啊，请购法务啊来消费哈，它不可以把这个现金领走。对，我们给的是代金券，就是让他继续那个消费省钱打折的优惠，不是给的支票。我们觉得是有话说清楚好，对，要不然说不清楚，它会引起一些烦恼。是，这个又给我们客服减少了很多电话。对，感恩师父。是好。然后刚刚说的代金券的这一些是给我们中国网友，那我们其他国际网友，在你有菩提禅堂的地方你就是到菩提禅堂那边点1盏灯，给你送1盏灯。对，而且还有就是禅堂它所有的活动，比如说庆新年呐，还有浴佛节呀、中秋节，就任何的活动，你去了之后呢，你出示这个上头香的收据呢，都得到优先服务你先入场啊，给你安排前台好的座位呀，对，然后咨询呐、解签呐，还是怎样的，都优先服务你啊，对，是这样的啊，对，或者太多人报名那个课程还要排队的时候，你优先，你排到前面优先，对，本来下个月的是这个月。争取让你挤进去。对，你看这头像这么有威力啊！对，这是师父新年大送礼啊！这也不是我，这都是这个佛呀感应给我那我就实话实说。我们就照着执行就是这样的哈。感恩师父，广结善缘，利益众生啊！感恩师父，感恩师父。我相信我们的网友现在越听越兴奋了哈，对，都喜笑颜开了。感恩师父，这是大好消息。对，师父呢，新春佳节也快到了哈。对，我们也想请师父在加持，在这个过去的1年中，赞助我们语树房，赞助我们这个网络直播的所有的发心人。好的。好，祝福我们所有来赞助到这个语书房
来支持我们来进行拍摄呀，全球网络弘法这个事业的所有的朋友，包括你的公司机构哈，祝你们呢吉祥如意，收到；事事顺心，收到；事业得大发展，收到；家族兴旺，收到；还有健康长寿，收到；儿女争光争气，收到；佛光普照你们全家，收到。谢谢啊！感恩师父金口玉言，感恩师父。好，那也提醒网友们，我们下一次的直播时间是北美温哥华2025年1月25日周六晚上6点，亚洲台北时间是2025年1月26日周日早上10点。感恩师父。好的，那诸位网友，咱们下次直播再见。感恩师父。小小的红点里，人生就此欢喜。我快乐了，我健康了，我幸福了，我美丽了。在茫茫人海之中，让我与你相遇。小小的红点里，人生变得神奇，我智慧了。